33回合，有些注意点一定要注意到位就行了。关键的和尚是万万不能被吹了，还有一些很细节的一些东西也要注意。然后对面地府前面的几个小双点射有点水，前面几个点射关张的都没有防了，真的。前面几个点射关张完全没有防御了啊，完全没有说要防守这波点杀的，没有。但是前面几个点杀没中，他妈是没办法。等一下对面加了个笛子，什么意思？3号宝宝有问题是3号宝宝。看我一力劈，3号宝宝加笛子了。小爽挂铝村，对面大唐一个剑斩加力劈，2个笛子。这波小爽中了啊！这波如果死的话，对面机会就来了。蛇弓宝宝7000，宝宝先死了，把人点死，宝宝也给他打死。来看我一剑斩，5300，再看我一力劈。看我一力，我还没来。看我一个力劈，吕若春躺下。我操，53000神佑了，宝宝顶了个大金，我操！神来之，这把神佑他妈砍了53000神佑了，这去哪地方说理去？这是。这他妈去哪地方说理去啊？3号力劈肯定死定了，这肯定会把3号力劈弄死了，这不会给他机会了。招上一波凌云推4800，对面地府打野，这边拉了个地形杀尾干，那3号力劈肯定不会留着他了，这么厉害个宝宝他妈肯定留着他不见鬼了，这是。对面青山的亲宝宝了，对面已经快要没办法了，这是不讲武德是吧？他妈神佑了，关键的一下神佑了，前面都没怎么神佑，就这下小死亡中神佑了，你知道吧？是不是啊？你说我小死亡中的时候啊，你给我神佑；小死亡没中的时候你死了，这有点难受啊，有点尴尬。但是你要一想，对面的宝宝其实还神了无数次了，你对面的宝宝之前什么神佑了？你告诉我，之前呢对面的宝宝疯狂神佑，对不对？这运气是也回来了，这是。这珍宝哥是用的这个武器的关键高神啊，换了对面的宝宝无限狂神的一个运气。这神佑武器应该值了啊！这武器值了，这钱没白花，只能这么讲了，这是。我操，劈5万他妈神佑了，我吐了，这是真关键这下一用，你要知道这一死了不得了啊！这一死了，这命谱甩多久啊？这是完了，这地形应该出手了，卡住了，这地形肯定出手了。对，大金也是顶的有点王道啊！这大金吃了一个真牛逼，大金也是非常关键，没这个大金他也死了。35回合，这地形应该出手了。这地形，这观众方这个加笛子去了，来了，轮到这边加笛子了。对面的话顺势必中，和尚应该提壶的，啊，地形必中了啊，这天空走金青了啊，肯定是有解封了啊。天空走金青再加笛子，还有个笛子，应该队长还有个笛子，3个笛子，对面要起飞的感觉。渡劫金身给了一个，这个不是那个全魔了吧，我的哥！我操啊，不是全魔了，速度快了。全魔那个的话，对面感觉炸的都。我操，13000，我操，4300两下死了。本来之后大唐也没了，4500，4000，再来海山压顶，我操，什么玩意？水漫金山，和尚7000。喂，这里是110吗？这是，这里有一队人不对劲了，这是能把他们抓走算了吧？这人太不对劲了，这是有点问题，是对不对？请问这里是120吗？这是，我靠，我要报警。
我错了，又来一次，再来换须弥。我靠，结束了！年轻人，这年轻人，火气有点旺啊！这年轻人，这个地形为什么能秒7000秒13000呢？这是怎么秒出来的？这是7000 13000。对面的地府回去可以，这个地府卖号了，这地府，感觉这地府应该是要卖了。前期几波小死亡中的话，结局也不是这样子。这还经得起打雷啊！这还能打雷的？这他妈还能打雷的？这是。